同学们，你们好。下面我来向大家介绍世界上最流行的棋类项目——国际象棋。国际象棋在世界上有着广泛的影响力，它的爱好者数以亿计。自1991年谢军夺得女子世界冠军，国际象棋逐渐为我国人民所了解和喜爱。但是国际象棋在我国的这个普及程度远远不够。那么我就希望通过这套教材，来为这个国际象棋在我国的普及和宣传起一点作用。我们先来熟悉一下国际象棋的棋盘。同学们，你们现在看到的呢是一个国际象棋的棋盘。国际象棋棋盘呢是由这个64个这个等峰的这个64格的一个方格的一个这个正方形的一个棋盘呢来组成。那么国际象棋呢分深浅两种颜色，深色的呢为这个黑格，浅色的呢为白格。国际象棋呢是由双方对下的，我们看到的这一方呢为白棋，这一方呢为黑棋。按照棋规，每方走一步，由白棋先走。国际象棋呢是由这个8条这个横线和这个8条直线组成，另外呢还有这个相同颜色这个26条直线、26条斜线来组成。因为这个国际象棋的这个是以白方为准的，所以这个8条直线呢分别呢是以这个8个这个英文字母表示 A、B、C、D、E、F、G、H， 而8条这个横线呢分别以这个1、2、3、4、5、6、7、8来表示。这样呢每个方格呢都有这个相应的坐标，比如说这个格呢就是 E4 格这个格就是第4格。那么国际象棋的这个安放棋盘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在这个右下角呢，右下角一定要是白格，否则呢就容易放错。因为你要是这么倒过来放的话，这面这个格呢就是变成黑格，这样就错了。棋盘呢是这个国际象棋的战场，所以呢，请大家在这个学习的之前呢，一定要把这个棋盘熟悉好这样呢就这个为我们这个以后这个熟悉这国际象棋呢打下基础。现在来介绍棋子。国际象棋的棋子是立体型的，一共有32个，每方呢各有一个王一个后，两个车。你们看这个车像城堡似的这就是车。还有两个马，这跟咱们这个平常看到的这个马有点像，这马头。两个这个教堂，这就是像教堂似的，这个就是象，两个象。那么还有8个兵。那么黑棋呢也是相应的这种摆法。有一点我要强调的是，这个白后呢一定要放在白格，黑后呢要放在黑格，这样呢棋子就摆正确了。王的走法和特点：王直、横、斜都可以走，这是直，这样是横，那么它是斜。直、横、斜它每次都是一步。王的这个存亡呢决定一局棋的胜负，所以呢这个王呢是所有棋子中呢价值最高的棋子。那么我们再介绍后。后直、横、斜都可以走，但是后它走的格数不限，也就是说后它可以沿着横线这样走，
沿着直线，沿着斜线，所以后控制的范围非常广，后也是全局中子力价值子力这个威力最大的一个棋子。再介绍车啊，车有2个，每方有2个棋子。车的走法呢，是走直线和横线，格数不限。车也是国际象棋中威力比较大的棋子。车跟后在国际象棋中称为重子，也就是强子啊。马的走法特点呢有点特别，它呢是先直走2格，再横1格，或者说直走1格，再往前斜进1格。也就是说，像咱们中国人说的那个日字啊，从这个角呢跳到另一个角。那么马呢，我们说这个马呢站在中心呢，或者站在这个这种相同这种位置上呢，它能控制8个点，所以马的我们就说它有8面威风啊，它能走到8个地方啊。那么再介绍象，国际象棋这个象呢是沿着这个斜线走，沿着这个斜格走。那么在国际象棋中呢，这个象呢有两个，一个是黑格象，一个是白格象。那么黑格象呢只能在黑格走，白格象呢就只能在白格走。介绍完这个棋子以后，我们再介绍兵。国际象棋这个兵呢比较多，有8个兵啊，有8个兵排在这个位置。那么兵的走法呢？兵的走法是这样，就是如果在这个原始的位置呢，它可以走2步，也可以走1步。那么以后呢，走起来呢，只能是一步一步往前走。那么兵呢，如果要是去吃掉对方的子力呢，那么它是斜的吃。我们讲呢，兵呢是直走斜吃。比如说这样呢，这2个兵呢互相都可以吃，交换啊，可以吃掉。那么如果这样呢，双方就顶住了。兵的走法呢，还有一个最大的特点呢，就是说到了对方的底线呢，可以生变。那么它生变的这个就是车、马、象、后4个棋子中任意一个。车到底线呢，兵到底线呢，必须生变。但是这4个棋子呢，你可以任意选择。一般来讲呢，因为后的威力最大呢，要基本上都选择后。但是也有特殊的情况，比如说，生变到后的时候呢，形势不利，那么它就可以生变到生变其他的棋子。那么这是兵的特点。兵还有一个特点呢，就是说它有一个吃过路兵的问题啊。如果对方的兵压在这里，我方的兵在这里从原始位置起步走2步的时候，那么黑棋这个兵呢，就有权利吃过来，这叫过路兵，吃过路兵。那么这个是国际象棋中一个很大的特点。如果这个兵呢，我已经在这里再往前走，那么这个就不是过路兵。所谓过路兵呢，吃过路兵呢，就是必须在原始的位置，对方的兵在这个相邻的一条斜线上，相邻的这个一条斜格上，那么我走过去呢，对方有吃的权利，这叫过路兵。好，棋子的讲法讲到这里呢，最后呢还有一个特殊的这个规定，在国际象棋中呢有一个特殊的走法，也就是说，王和车，王车一位。怎么讲呢？就是2个棋子呢同时走呢，只算1步棋。
王车一位呢有2种情况，一种呢，我们王动2步，车动2步，那么这我们叫短移位，这算1步棋。另外一种呢，就是王动2步，车动3步，我们这叫长移位。那么王车一位呢，有一些特殊的规定。如果对方在你移位的这个路线上呢，遥控住你，那么遥控住这条线路，那么你就没有失去了移位的权利。比如说这个车在这条线上，那么我这个王呢就不能进行长移位，因为它这条车呢在它的控制范围内。相同的，如果车在这条斜线上，那么我就不能车在这条直线上呢，我就不能短移位。那么除了车呢，还有可以摆出很多，比如说马在这里，或者说象在这里，我们呢都不能进行移位。另外还有一条规定，就是说如果这个王动过，后来又回到原位，车呢也动过，也回到原位，那么它也同样失去了移位的权利。我们现在再来讲一下王后车象马的吃子。在这5种棋子的这个吃子过程中呢，如果有己方的这个棋子，那么你就不能走过去。那么如果是对方的棋子呢，你就可以把它吃掉。比如说后可以吃掉马，那么在它控制范围内，它如果要是在你前面呢，你就可以吃掉它。那么这个象、车、马还有王，那么都是这种情况。就是说有自己的这个棋子挡住呢，是不能走不过去的。但是如果是对方的棋子呢，你就有吃它的权利。那么这里面有一个区别，就是这个王呢，如果对方的棋子呢是受到保护的，就是说你要去吃它呢，这个格呢是受到对方子力攻击的，那么按照棋规呢，王呢是不能走到这一格子的。那么这是王的一个特点，因为王的价值呢是无限大的啊。如果这个王要是就是这个王要被吃掉呢，这盘棋就输了。所以这个王呢是不能去吃这个对方受保护的这个子力的啊。那么宾的这个吃子呢，刚才我已经讲过了，就是它这个吃呢是斜进一个吃啊，它吃起来是斜进一个吃。那么讲完这个棋子的这个走法的特点，我最后再要讲一下这个子力的这个相对值。因为在这个我们这个下棋的过程中呢，我们要碰到大量的交换，那么我们必须就是对这个棋子的这个价值呢有所了解。那么这种价值呢，也是一种相对的一种价值，因为这个就是随着这个棋力的加深呢，我们就能感觉到吧，这个棋子的这个价值随着这个局面的这个变化呢而变化。哪怕是这个相同的局面，它仅仅移动了1步，那么它的子力的价值呢也会有所变化。但是呢，我们现在还是要熟悉一下棋子的价值，子力的这个了解了这个价值以后呢，子力的相对值以后呢，我们在这个弈棋的过程中呢，对于这个正确的交换呢是很有帮助的。那么我们以兵来做一个单位，我们把它作为1分。那么现在我们可以来看一看每个棋子有多少分啊？马呢，我们判定它为这个大概接近于三分半，就是3个半兵。象呢也是相同的3个半兵，也就是3分半啊，3又1/2。那么车呢5分半啊，后呢我们把它判定为10分。那么王呢，那就是无限大了，那它这个价值，它就不用去画它了。好，我们现在讲一下胜负与和棋。国际象棋的赢棋是以什么标准来判定呢？就是说把
对方的王捉住，捉住对方王的一方呢为赢棋的一方，那么被捉住的一方呢就是输棋的一方。那么双方都捉不住王呢，也就是和棋。国际象棋这个和棋呢，有以下的这个一些这个可能就是和棋。一个呢就是长江是和棋啊，比如说这个在一个局面中，对方不愿意变，或者说是无法避开他的将军啊，就是我们也就是说捉王，他避一手，完了他再开始继续捉，他也无法逃避，那么这个棋呢，我们就可以判定它为和棋，也就是长江和棋啊。比如说在这个局面中，黑棋啊马吃这个王，那么他只有躲，他再将，他再躲，那么如果双方都不愿意变的话，那么我们就说是长江是个和棋。另外，和棋的一种情况呢，就是说无子可动。什么叫无子可动呢？比如说我有一个王，对方这个后呢恰好，比如说我的这个皇后走到这儿，他吃掉我，这样，那么轮到白棋走，那么白棋呢不能动后，不能动王，无子可动，那么这个棋呢也是和棋。那么这个国际象棋的和棋情况呢，还有另一种情况，就是3次局面重复。举一个例子啊，比如说在这个局面中，我马去踩兵，两个子的要吃这个兵，他保一手，我根据需要我再回来，他再平一步，那么呢我再走，他再走，我再回来，也就是说一旦达到3次呢，也就是说这种局面呢轮同一方走棋，那么这个棋呢另一方呢就可以提出和棋。我们讲3次重复局面是和棋啊，所以这是和棋的另一种情况。在弈棋的过程中，我们还要注意到，就是说落子无悔，就是说你这个棋子呢一经呢离手，那么就不允许再去动别的棋子，除非这个比如说那个王吃你这个王了，你这个王呢你不动王，你动别的棋子，那么你这个你得动王啊，那这从比赛来讲呢，就要判你为例。除了这一点以外呢，就是说这个棋子呢一经离手呢，就是不能再毁棋，我们就讲毁棋了，不能毁棋。好，我们现在开始讲实用残局。那么这个国际象棋呢，这个分开中残局3个阶段。那么对于想精通国际象棋的这个初学者来讲呢，这个把残局就是熟悉这个残局呢是非常有好处的。很多国内外这个专家认为呢，研究残局呢对这个打好这个基础呢是非常必要的。那么残局呢熟悉就是研究这个熟悉这个残局的这个战略战术呢，对了解子力的这个协调性能是大有帮助的。残局和中局这个相比较而言呢，王呢起了很大的作用。在中局阶段呢，这个王呢往往躲避在这个掩蔽体里吧，因为他有很多棋子，他要保护好。那么在残局阶段呢，这个王的这个作用呢就大大增强，因为它这个被杀的可能性呢就比较的小。王的这个价值呢是接近于一个车，就是它这个战斗力呢是非常的强。国际象棋的这个王呢，它可以满棋盘战斗，就是说，所以说呢，
在残局阶段呢，重要的一个战略任务呢，就是要使这个王呢，积极化。那么我们现在来讲一下简单的这个最基本的一个残局，就是单王杀局。当一方呢没有别的棋子，只有单王啊，那么我们就是另一方呢，有王和2个亲子或者1个重子啊，因为1个亲子呢是无法将杀黑王的。那么掌握这个单王杀局呢，是这个初学者掌握攻杀技巧的第一步。我们先看单车杀王。单车杀王是比较简单的，因为这个车的这个作用比较强。杀王的第一步呢，就是要把对方的王呢逼在边线、底线或者边线。那么在这个局面中呢，如果轮到白棋走，那么把它先压制在底线。第二步呢，就是要配合这个王呢，挤入这个跟这个王做成对角，最后再进底线杀棋。那么现在我们可以如下演变：如果对方贴过来，那么我们这个车呢，继续在这条斜线上不让它上来。如果这样过来，我下棋就将死。王这样走，这样走。好了，现在轮到黑棋走，他已经无路可走，他只能走在这里。那么车下去，不管这个王和这个子离得多么远，我们总能依次把这个王逼在底线，最后将杀黑王。现在我们再来讲一下单后杀王。后呢是棋子中威力最大的，那么单后杀王呢就更容易一些啊。后杀王有一个技巧，就是说，如果想以这个最经济的步数来逼，就是将杀这个黑王呢，最好呢走到对方的这个王的这个马步，那么这个王呢位置就被逐步缩小。之后呢，再用王跟后配合。记住，任何这个杀局呢，必须跟王配合。这个子力啊，单子啊，范围又继续缩小了，王只有1步。现在我们一定要注意，后杀王有一个特点，就是说很容易逼合。如果我要继续再走这个马步，控制住它，那么它就无子可动，就变成逼合，就成和棋了。一定要注意这一点。那么我们可以走到什么地方呢？可以走到，现在可以动1步王，它这个王只能前进，那么我们就可以这样杀掉，这样杀掉。所以后杀王呢，是这个杀王中间呢比较简单的后车杀王。我们再来看一下双向杀王。双向呢，由于这个双向我们在国际象棋中称为一种优势啊，双向是一种优势，因为什么呢？它控制了所有的斜线，不管是这个白格也好，黑格也好，那么双向配合起来呢，是一个很大的优势啊。无论在中局、开局、残局，那它的威力都非常大，尤其是在残局，由于这个线路比较开放，它这个优势就更明显。那么双向杀王呢，头一步就是要把这个对方的王呢，要逼在底线。那么首先呢，要使这个王和象呢中心化。我们现在演变一下，挤开。2个象放在中心，那么这个王呢，很容易被压入底线。那么这样，2个象
并排的往前控制，这个王就逐步的。那么象被压入底线了。好，这样就容易了。这不是关键找法，把它往脚上赶，这也不是关键之招，把这个王彻底压在底线，跟这个王呢形成一个马步。现在切记走这步棋，那么对方就无子可动了。那么这个王呢，只能进棋。现在王已出不来，连将杀。现在我们再来讲一下马象残棋，马象杀王。马象杀王要比前面这个刚才讲的这个单车单后和这个双象杀王呢要复杂的多。许多很有经验的这个棋手呢，在实战中呢，马象甚至都杀不下来，在规定的步数内。所以我们这个详细的把它在这里分析一下。这个是马象杀王最后阶段，也就是说，这个是马象杀王最理想的形式，把这个对方的王逼在与自己象同颜色的这个角落，这样呢，杀王呢就进入最后阶段了。让我们看一下变化。这个王也只能这样走，缩小包围圈。王呢，只有这两格可走。现在这个王只能这样，马将杀。这就看出这个王在底线，王在这个跟象相同格的这个位置上，这个白象这个作用。最后马象以这种形式将杀黑王。那么这个马象杀王走到这种形式呢，这是比较理想的。还有很多情况呢，走不成这种形式，那么我们就要力争走成这个局面，最后在这个角落里把它杀掉。我们再来看一个局面，这个角落对黑棋对弱方来讲呢，相对来讲是一个好的这个好的一个角落，因为这个在这个角落里白棋杀不掉黑王，那么白棋就要想办法把这个黑王呢赶在这个角或者在这个角。我们现在看一下白棋是怎么驱赶这个黑王。这一步关键，这个王已经不能向这边逃窜。这样，如果他继续想坚持在这里站住的话，那么马将军他还得逃过来，这个王呢已经不可能往这边走。记住，回象到这里控制这个王的出路，
这是一步关键的走法。马要回到中心，这样我们就回到了刚开始讲的这个局面，头一个局面，一下就容易了。比如说这样，这个王已经到这个角落，余下的同学们就熟悉了。那么我们再看一下，在这个局面中，如果王不回到这个，不坚持在这个角落，他往外逃窜，白王怎么样杀王？如果上王，我们已经学会切断它的归路，或者到这里，都一样，就把它关住了。到这个局面，我们就熟悉了。马又回到中心，余下就简单了。从以上的走法我们可以看出，第一单王走的最多的是这个王和象，而马呢比较走的比较少。这个呢，马的主要任务呢是控制这个象的控制不到的另一格。比如说这个在这个局面中呢，马要控制黑格，象控制白格，再用王配合，这样的封锁线呢就不会出现漏洞。总而言之呢，应该正确的考虑马和象的这个走法，这样呢才能把这个王呢逼住。那么这个通过这个马象的这个配合呢，我们可以这个使初学者呢，就是说，在子力的这个配合上呢，有一个初步的概念啊。棋子呢，只有互相协调的配合呢，才能取得这个胜利。我们再来讲一下兵残局。兵类残局呢是所有残局的基础。那么这个，所以呢，我们必须这个很好的去掌握这个兵的这个基础的这个残局。那么兵类残局有一个特点呢，就是除了王呢，就是兵。它呢就是说相对的要求计算的精确性和这个对残局的一些知识，因为很多局面呢就是说通过这个一种规律性的这种研究吧，我们就是说对它一种认识，那么就省却了这个很多的这种计算。王兵对王单兵的残局呢是研究兵残局的一把钥匙，掌握了这个王对王单兵的这个残局呢，就更容易。就容易更进一步的这个了解这个兵残局的这个内容。我们现在再来判断一下这个局面，王兵对单王呢，这个残局呢有几个要领，一个呢就是说我们判断，现在我们先讲一个没有王保护的这个兵呢要生变，我们判断这个弱方，也就是单王这一方呢，怎样才能守住这个单兵？迅速判断的标准呢，就是说要看看他是不是能进入这个兵的这个方形区啊。所谓方形区就是正方形了。现在这个王呢，在这个兵的这个方形区，如果这个方形区之外啊，这样呢可能是方形区之内，是吧？啊，这是方形区之外啊，方形区之外。如果这个棋轮到白棋走呢，黑棋呢就阻拦不住这个兵的身后。因为兵残局这个特点呢，就是说兵要身后，如果要是这个兵升不了后呢，这个棋也就是和棋啊。就是说斗争的焦点呢，就是说能不能阻挡住兵的身后。现在呢，由于这个王进入不了方形区呢，这个兵呢就没有阻拦了生变棋子身后啊最强的棋子。
那么现在这个棋子如果要是轮到黑棋走，那么黑棋最好是回去，就进入了兵的方心区。比如这样走，那么王呢就防守住这个兵。所以说呢，我们在判断没有王保护的这个兵残局的这个局面呢，最迅速的一个标准呢，就是判断这个王能不能进入这个兵的方心区。那么还有一个就是说，有王保护的这个兵的生变。那么在这个局面中呢，也有一些胜和的这个规律。判断的标准之一呢，就是这个王呢，当然这个兵呢跟这个王呢要并排站住啊，能不能跟这个王保持对王，而且要对王的时候呢，如果要是在底线的话，那就要看轮到谁走。如果轮到黑棋呢，黑棋实际上对不住王，那么他就要让开，那么我王保护兵呢就要生变棋子啊。那么如果不是在底线，那么只要保持对王，不论轮到谁走，都是一个和局啊。比如说现在黑棋走，那么现在黑方退王一定要注意，如果退在这里，那就是就要输棋。那么黑方保持不了对王，他只能让开，那么王就要生变。这一步是好棋，先手保持对王，让白棋走，这样呢白棋没有别的办法，因为如果要是走到别处，他又继续保持对王。记住这个局面轮到白棋走，白棋如果走到别处，兵就要失掉。如果走成这样，黑棋就无子可动，也就是说逼和啊，成为和局。所以王兵残局呢，在有王保护的情况下呢，要掌握住对王的技巧，这是一个很关键的一个概念啊，一定要把它这个掌握住。另外呢，如果要是对方有兵的情况下呢，我们要掌握住另一个概念，也就是关键格的概念。那么在这个局面中呢，关键格是哪个格呢？那么就是16格。如果现在这个棋轮白棋走，那么这个棋呢明显是个和棋啊，因为这个白方呢不可能去抢占到这个。比如说走到这儿，继续保持对王啊，对王呢在兵类残局中呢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手段啊。走到别的地方呢，他就可以上来。如果走这样，那就是和棋。但是如果轮到黑棋走呢，白棋呢就能取得胜利。走到外面呢，很容易就赢掉，把这兵吃掉。那么他只有进去。这样，这个王呢就保持不了对王了。比如说你走这儿，我就压过来，继续把它吃掉。因为是在6线呢，吃掉兵以后呢，他即使对了王呢，他也是输棋啊。所以呢，这样这个王呢就无法防守住这个兵。比如说这样，这个兵呢就要陷落。这样虽然对住王，但是由于这个兵呢是在5线啊，就压在底线了，依然对不了王。那么现在小朋友们可能会提出一个问题：如果兵要是在这个5线的话，2个兵对2个兵啊，1个兵对1个兵，每方有这个，这样能不能输棋呢？因为这个黑棋能掌握住对王呢，我们看呢黑棋能不能输掉啊？因为他这个兵呢是守不住的，他逐步要挤进去啊。我们叫王高啊，王高，这是一种优势。那么现在呢，这个兵还是守不住。
样对王。那么这个棋呢是个和局，就是我最初在起始局面摆的。因为虽然它这个兵呢没有守住，但是它由于是在5线啊，不是在6线这个兵呢，所以呢这步好棋在最后保持对王，就是和棋。但是不管怎么说呢，这种关键格是很重要的。那么在这儿呢，在这个局面中呢，E6格是关键格；在这样的局面中呢，E5格是关键格。大量的局面呢，不是说是很简单的王单兵对这个王单兵，有很多这个其他的这个很复杂的局面。所以说呢，只要掌握住关键格呢，在王兵残局中没有其他的等招的话，如果要是轮到这个弱方走，那么这个白棋呢，就是强方呢，就肯定能把这个弱方的这个兵消灭掉。所以掌握这个关键格呢，是在兵力残局中呢，是一个很重要的概念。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样一个残局。这个残局呢，轮到白棋走，白棋呢必须吃掉这个兵，那么这个兵呢才能去身后。那么怎么去吃掉这个兵呢？如果我们这样走，往前走吃兵，这是最直观的感觉。如果黑棋动别的，我吃掉这个王，这个王呢无法跟这个王对王，因为这个兵呢有等招，另外这个王也太远了。但是黑棋呢有一步好棋，可以把兵送掉，他必须吃掉。那么这个边兵呢？边兵有一个特点，就是说，只要对方这个王呢守住这条，站住这个 C8 格或者这个 C8 或者 C1 是吧 ？C7 或者这个 F1、F2、F6、F7 这个，只要站住这2个格，那个局面呢就是个和局。现在黑棋呢能赶回去，当然这个棋差得很远了，只要站住这个就是个和棋。比如说，即使你的王在这儿，对吧？它这样进棋。所以说呢，在这个局面中呢，如果用这样吃呢，送掉兵以后呢，这个王呢就能站住关键格啊。兵力残局的概念就是关键格是很重要。那么白棋呢有妙手，用从底下来进攻这个兵。如果你要黑棋放任白棋这样去吃，那么这一棋呢无法对王。在这个局面中呢，切记走这个，这样又对王和棋。赢棋的关键呢，白棋跟黑棋保持对王，这样这个兵呢作为这个步数呢，作为后面的这个储存的用，以后呢在逼王的过程中呢会起很大作用。比如说，它只能放开，那么我这个先动王，先把这个王逼入底线。如果到底下这样，如果上来的话，我们可以这样。现在如果走这里就要和棋，但是走这个，如果到底线啊，就生变后了。所以在这个局面中呢，白棋以退为进，从后面迂回来攻击这个兵。如果他要是送掉，现在白棋该怎么走呢？如果吃掉的话，那么我们这个王又回到这里又和棋。如果走2步呢，也不好，黑棋可以这样。这样又保持对王了，又是和棋。现在同学们可能已经知道怎么走了啊，走1步。这样呢，这个兵呢，在以后对王的过程中呢，保留这样的一个步数呢，这是很重要的。抢先占领这个关键格，要往前挤。
这样呢，白棋保持对王，让黑棋呢只能让这个兵前进。所以对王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就是在对王的过程中呢，要让对方走棋，而不是自己走棋。这个局面呢，如果要是轮到白棋走呢，这个棋就是个和棋啊。但是轮到黑棋，现在轮到黑棋走，那么黑棋保持不了这种对王，那么我们又前进。这样这个逐步前进以后，这个兵就可以升变为皇后啊，取得胜利。所以这个例子呢，很突出的表明这个关键格呢，在这个对王呢是多么重要啊！现在我们来看一个局面啊，这个局面如果要是以刚才的这种讲过的这个概念来看呢，白方似乎是要输棋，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兵呢被这个王看死，而这个兵呢要不可阻碍的前进。但是请大家深思一下啊，这个棋白棋能不能挽救局面啊？这是一个很著名的牌局啊。这个局面是个和棋，那么白棋采用一种我们讲就是围魏救赵也好，声东击西也好，就是采用一个这种方法能把局面挽救回来。现在轮到白棋走，那白棋首要的呢回王。现在我们看黑棋，如果有点不可思议啊，这个王怎么能赶上这兵呢？现在这个王呢沿着斜格退，如果兵在前进，现在呢我这个王呢肯定阻挡不住这个兵了，但是呢我这个兵呢要发挥作用了。这样呢他这个王呢如果进来，我这个王靠过来，他变后我也变后，就是个和棋。如果在这里黑棋说不走这个，我去舔一下，我先把这个兵守一下，那么白棋呢如果这样走是没有用的，他还继续前进。但是白棋有一步一招两用的棋就是这个回到中心，这一步棋非常的妙，就是既可以往前冲刺保护这个兵前进，退呢又可以守住这个兵。那么黑棋就两难了，如果要是他把这兵吃掉，他回来就守住这兵，就是和棋。如果他要是前进的话，我这个王进去，他走我也走，他变后我也变后，就是个和棋。王单兵对王残局的关键呢，就要掌握住对王和这个关键格，掌握好这个王单兵对王残局的这个规律呢，就握住了开启这个通向更复杂兵残局的钥匙。